播一条紧急新闻，穆家私人飞机突然坠毁，机上十七人无一人生还。据说此次事故是由于机长起飞前饮酒造成的。出人意料的是，此次事件之后，穆家少爷不仅只是因为自己的工作有了疑惑，这其中是否有不可告人的秘密，敬请期待本台消息。你爸害死了我全家人，谁来的？我不知道，我什么都不知道。你爸爸也死了。你爸死的是死有余辜，他一个人死还不够，还要拖着我穆家十六口人性命。我是哥哥。闭嘴，别叫我哥哥。你父亲死，以后他的罪你来说。杀人犯的女儿还敢来学校？你可说，真是不要脸！罗爷，他竟然是杀人犯了！杀人犯！杀人犯！杀人犯！文言，别擦了，你们家那点破事儿全所有人都知道了。你爸手里可十几条人命，你晚上睡觉难道不怕冤魂索命吗？我爸是无辜的。你们妈想砸死谁呀？怎么杀人犯的基因还会遗传啊？果然蛇鼠一窝，给我道歉，立刻马上道歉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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是你先侮辱我爸的，我为什么要道歉？不道歉是吧？那就把这些粉笔给我吞下去。吞下去！这么多粉笔不好消化，我们先吞一根吧。妈，我们和文言闹着玩呢。对呀、啊，我指望穆家人来参加家长会，去帮你处理这种事情的。文言，是这样吗？教室里不要鬼哭狼嚎了。这不是温言吗？呀，都没饭吃了，好可怜啊！
你爸爸如果还活着，现在在牢里，应该也喝得西北风吧？放不下，你说话不要太过分。我们就是这么过分，你能怎么着？温言，怎么了？其实，如果你不是杀人犯的女儿，长得还可以。文言，你找死！欣欣，给他点颜色看看。放开我，别动！放开我！欣欣，你怕什么？要拿道歉，要我让你们爬起来。对不起，我们错了。滚！你是不是忘了你来穆家的目的了？我才出国多久，你就给我惹事。学校要找监护人，我实在不知道找谁了。如果你嫌丢人，我可以找别人。你还想找谁？去傍一个金主？你记住，你这一辈子都要留在我身边给我赎罪，少做一些让穆家蒙羞的事情。先挑事的又不是我，是那群杂种先侮辱我爸的，我反抗了有错？他们说的有错，爸就是一个杀人犯，他欠我穆家十几条人，你要用一辈子去替他。陆廷琛，你看见我难道就不会想起你死去的父母吗？你为什么要将我这样的人留在身边呢？欠你的我会还，倾尽所有，用一辈子还，你也不能放手。什么话？是我做事，我来定。温言，如果我没记错的话，你是不是已经满了18岁？是的。穆凌晨，我求求你不要这样，我知道错了。庭晨哥哥，庭晨哥哥。认不认错？孩儿只是为了捍卫正当利益而已，何错之有？错没错？刘妈，把少爷扶回去。庭琛哥哥，你疼不疼啊？庭琛哥哥，你不要哭，哭了你就不帅了。
告诉我，不准叫我哥哥，只允许叫我的名字。滚，滚下去！听欣欣说，在学校有一个小贱人拿凳子砸他，哼，我就说嘛，谁这么嚣张？原来是个杀人犯的女儿。欣欣是你妹妹，你们怎么还问欣欣这个？那欣欣出身清白，啊，怎么能欺负一个杀人犯？你这个杀人犯的杂种，就应该替文志远去坐牢子！你活在世上就是个祸害，少爷还把他收养回来。哼！少爷留他的意思，就让留他穆家当免费的下人呗。是吗？啊，一个下人的死活，谁能在意呢？你看，这少爷啥时候动手？拖到厨房去。好。不是，我求求你了，不要这样。你现在知道道歉了，晚了。明明天明阳的题目，哪来钱？队长，我把我卖给少爷啊，说不讹诈。你要不我你去，我求你了。队长，我要不我你去，我求你了。队长，你现在让我放过你啊？你爸何时放过我们穆家？太太对我恩重如山，你爸却杀了他，甚至尸骨无存。我现在就让你赔偿！不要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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他们说的就不错，就是杀人犯，他欠了穆家十几年，娘娘一辈子去替他圆账。文言，文言，你给我滚出来！又说了吗？谁这么嚣张？哎，是个杀人犯的女儿！文言，你睁开眼睛看看我。文言，文言，去证明又怎么去冷静。
谁允许你自杀的？啊，不是我如你所愿吗？怎么，想一死了之？我是不会这么轻易让你解脱。为了你，你甚至不惜在身上自残。那你就当我是自残吧，我就是恨你。 我就是恨你们穆家所有人，我爸是欠了你们是一条人命，可我呢？难道我就有错吗？我凭什么要在穆家说进去就像一条河南的水一样？你的命是我的，你的身体也是我的，没有我的允许，我不许你有任何自残的行为。 什么关系？家里的佣人换了，学校我也给你。去了新的地方。小严，你搞什么？怎么又吃馒头？哎，你爸妈怎么回事啊？ 不给你吃，不给你穿，还要逼你准时回家。你是捡来的吗？我爸死了，我妈给的。那你现在跟谁过呀？亲哥哥吗？小严，就这个吧。我看看，这是什么呀？这是。 哇，小严，沈界对你可真好。小严，我还有个惊喜准备给你，跟我走吧。什么惊喜？跟我走。 好停！噔噔噔噔。有一束光，那瞬间是什么痛的字眼？你的心是感觉，为什么舍不得想念？我的光，只看见无言。 这个男人是谁？穆导，你说的是他？沈界，沈家三少，聂亲哥哥，他们仨平时就喜欢打赌。以后我不希望他们出现在这里。还有，温言所有的费用我来资助，你。 我以后可能不能陪你过生日啊，我可能要出国了。怎么这么突然啊？小严，我不知道穆庭轩和你什么关系，但是我不会放弃你的。今天晚上我在学校开了一个告别派对，你和瑶瑶一定要来哦。时光雨散落。 在你我心里消失的爱，沈界，小严进来了。沈界，这就是你办 party 的原因吧？是啊，怎么了？小严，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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小严
想吃，都别愣着了，赶紧我们来喝一杯。哎，随便喝。让我们一起祝沈剑学业有成，早日归来，好不好？干杯！喝不了酒。这玩意儿是水果味的，不醉人。别告诉我你要喝白开水啊，扫兴。先喝一杯，没事。干杯！谢谢大家。没事吧？小心点。那我们俩先过去了。好。小严，你没事吧？哎，小严，哎，小严，我怎么会在沈剑的床上？衣服呢？怎么办？少爷，您昨天忙了一个通宵，飞机票的时间已经改签了，您还是要多休息，注意身体。不用。陈总，掉头，回家。好的。你怎么回来了？我。夜夜问白天，能不能赦免？规则的人，还是我问错了。别交换吧，日夜冰封着眼泪，一滴就很咸。来自目光的明信片，它无声无色无言，翻过山巅，跟我扮鬼脸。以为我走的时候就这么迫不及待爬上他的床？对不起。姐，小严，小严，你回家了吗？小严，昨天晚上的事我可以解释。小严，你别生气。我，喂，小严，你就这么饥渴是吗？我一走你就爬到别人男人床上，我告诉你，沈杰这一辈子都别想回来。你有什么好冲啊？别想让我朋友沈杰和严寒是无辜的。你没资格。查到了吗？少爷，昨晚的聚会人太多了，排查难度很大，暂时查不出来是谁干的。表面上只是一个八卦新闻，但实际上矛头是指向您的。这件事情给我压下来，查不到就不查，等他自己送上来。少爷，小姐在后面追。别管他，继续开。停车！
风潮起，繁华千寻，在人海中前行。我长影，蔚蓝三环已赋予我的回忆多冷清。求求你了，放过他们吧，这都是我的错，我知道的。为了沈界，你愿意做任何事情是吗？我等你靠近，原来还想无期，想听你声音一见承诺。既然的心灰暗的是你，倔强的喊着叹气，欠了他。你记住，我跟你结婚是为了闯祸，我要日日夜夜把你绑在我的身边，为穆家人赎罪。没关系，我愿意做任何事情，只要你能网开一面。国外分公司的事情亲自做，给我买好今天晚上机票。少爷，你这样最起码三年的合约，让你办你就去办。穆总，洛杉矶那边项目已经准备好了，就等着您过去了。很好，这次项目对我们非常重要，希望大家都能提起精神。穆总，您的电话挂了，是太太打来的。会议暂时结束，改到下午四点，散会。这么重要的会议，他就因为太太的一通电话说改就改了。是这样吗？还没大早上来，这么重要的会议怎么办？你在忙吗？我有事找你。三年了，你第一次给我打电话，有什么事情赶紧说。瑶瑶快订婚了，她和她的未婚夫想回国发展，你可以让他们回来吗？瑶瑶快订婚了，她和她的未婚夫想回国发展，你可以让他们回来吗？当初那场聚会是我自己要去的，跟瑶瑶没关系，你完全没有必要牵连我。他和沈界被你弄出国外三年了，就不能放过他们吗？三天后我回国，看你表现。穆总。滚！林川哥，今晚陪人家住酒店好不好？他一个人害怕吗？再说吧。你先回去吧。那你记得来酒店找人家哦，人家会等你的哦。妈，我怎么从来没有听说过穆廷琛身边还有个女人呀？把我赶走他。Je voudrais ne se lever
瑶瑶的事情这么久了还没有动静，她不会变惯了吧？男士衬衣又宽又大，这样子够诱惑的了吧？徐安成，想象的可怕中不一那么死板，当初一起一人难做美好的一点个太阳给你把你的可爱的梦思在风下到起来，你干嘛？你是疯了吗？你别走！瑶瑶的事，她马上要订婚了，她想和她未婚夫回国发展，所以让她回来。当年聚会的事情是我自愿去的，跟瑶瑶没关系。你已经把她跟沈界弄出国三年了，你可以让他们回来。所以你就用这么低劣的手段来求情是吗？我满足你。三年你都忍着，我还没有答应放他们一马，你一直在不理我，滚！我等你靠近，本来还想入侵，那你一见风暴奔袭，到底爱我什么？灰暗的沉默，嘴角流淌着叹息。我跟你说什么听不懂？我告诉你，沈界这一辈子都别想回帝都。那我们什么时候办离婚手续？反正三年前那场风波已经过去。离婚？你以为我跟你结婚是为了平息三年前的事情？告诉我，这一辈子都会死，现在才刚认识。你想报复我怎么样都可以，已经把自己打进去了，我会倾尽所有去还。你指的所有是什么？你有什么？你对于我来说没有任何价值。那我去考试。你再动一步试试。想走，我领你去。但是，你要给我留下一个孩子。我是江妍妍的母亲，明天出来见个面，我在摩卡等你。我不认识。我认识你就行了，不见不散。
我在四号桌。你是江岩的母亲。紧张，我找你呢是有点事儿，也不是很严重。江太太，你不用客气，你有什么事情直接说就好了，我很忙。我女儿呢正在跟穆廷琛交往，所以我希望你能离她远一点。看你这穿着打扮，跟穆廷琛这样的人也不登对。何必自讨没趣呢？万一哪天被玩腻了、甩了，你也讨不到什么好处。开个价吧。我就想知道你是怎么弄到我联系方式的。这个你就不用知道了，能谈呢咱们就谈，谈不了了你就当我今天没有来。我只是好奇，你查我联系方式的时候怎么放了背景联系查清楚。等你什么时候弄清楚我是谁，十分钟给我温言所有的资料。你现在想起我是谁吗？妍妍，妈妈对不起你。我就想问你一句，江妍妍是你亲生的？是。也就是说，你还没离开我爸的时候，就剩下江妍妍了。妍妍，妍妍，妈妈对不起你，都是我的错。你要打我，要骂我，都可以。妈妈，你觉得你配这两个字？你刚刚不是还让我离开穆廷琛，把他让给江莹莹？怎么，你现在改变主意？实话告诉你吧，江家现在状况不太好，只能依靠穆廷琛才能重新站起来。妹妹也是最近才跟穆廷琛搭上关系。爷爷，爷爷，就算妈妈求求你了，你离穆廷琛远一点好不好？我说过了，我是不会离开穆廷琛。想让我离开，你不应该来找我，应该去找穆廷琛。穆廷琛是我丈夫，我们已经结婚了。穆廷琛，你是不是早就知道了江岩是我投资你的？你跟他在一起
是故意为了借机报复的。你要这么想也可以。那同城，我真的觉得我真的好伤心。恨也好，爸爸死后，他那是我唯一的念想。我一直希望你回来那一天是来接我的。今天才提醒你，爸爸把我推向了更深的深渊。他说让我与他的女儿见面，难道会给我失望？你的意思是，跟我在一起的每一天都是深渊深渊？在你看不见的原因，我不是的一个故障。文言，这个贱，你竟然敢砸我！我告诉你，你不过是我妈在外的一个野种，跟我提鞋都不配。你爸害死了景城和全家，你可别痴心妄想爱上你，就应该跟你那窝囊爹一起去死。你说什么？不是，我说错了吗？三年前你跟沈界的那点烂事，全城的人都知道，你还好意思待在廷琛哥身边？我要是你，都不想活下去。想给我妈打电话，我告诉你，文言，离我妈和廷琛哥远点，不然我就让你在这待下去。好了，你们上班时间不要闲聊。林三哥，打我！不是一大早就到我公司来闹事吧？那人家被打了吗？你来这里找文言，廷琛知道吗？他不知道。哎，你不要给他打电话，我现在就走，你千万不要给他打电话。行行行，快走吧。给我等着。快走啊。这就是你说夜色轻白的小姐，这衣不蔽体。我也老喜欢呀，那您先来。你想不到男人开始拉皮条的时候，你是在偷吧？真以为廷琛哥拿你当块宝是吧？一个杀人犯的女儿，你家的仇人。廷琛哥没宰了你就不错了，他不过是不想搭了自己的手，那我就来替他动手。你今天要是敢动我，我这辈子拼命！你有没有这个本事？李总，这个呀，可是你前夫的女人，我要好好想哦。哟，之前没听说过莫迪还是结婚的消息，原来他喜欢戴戴绿帽子。你看到文言下班了？我今天下班还去公司找姐姐来着。姐姐很早就走了。怎么了，廷琛哥？姐姐不会出什么事了吧？
该不会又和什么人私下见面去了？他敢！好了，爹，你睡吧。李总可是京都 SM 圈有名的虐待，落在他的手上，多半是好料。到时候，这穆太太的位置就是我的了。穆清晨，你是什么滋味？我警告你，你要是敢动，我绝对会报警的。你说哪里？一个姓李，一个姓穆，你说的是哪一个呀？哟，穆晴啊，性子还挺烈，哥哥喜欢，你们的司机啊！叫呀！你怎么不叫呢？把他给我拖出去！崔大哥，穆总，不关我的事啊！穆总，不关我的事啊！你是有多绝情，竟然背着我做这种事？我生意，你觉得我是自愿出来卖的吗？你少在这给我装！公司的人和妍妍告诉我了，你昨晚根本没回去，是不是你自己送到李景这儿？原来是江妍妍告诉你的。对，我承认。我呢，就是因穆太太逼你出来卖的。我就是个婊子，怎么样？你满意了吗？李哥，你是不是活腻了？对，我就是活腻了。在我爸爸死的那天，在我妈抛弃我的那天，穆景真也是今天才知道吗？你欠我穆家十八条人命，想死没有容易。你就这么恨我？恨到这种地步，那既然这么恨，那就离婚了。我再给你一次陈述的机会，你到底是不是自愿？到底是不是自愿？反正呢，三年前我也是这样病入住院在床的，也解释过。可是，你不相信吗？我觉得恶心。好啊，既然这么恶心，那就赶紧离婚吧。你们那边睡死！放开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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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呀！
你看见今天的新闻了吗？什么新闻？穆氏合作商红龙发生意外，近一个亿的珠宝原材料不翼而飞啊！红龙，那不是瑶瑶家的厂子吗？瑶瑶呢？她现在怎么样了？她不想麻烦你，但是现在只有你能帮她。她家的事可有点严重啊，光丢的东西都价值一个亿，还不算违约金什么的，这是要倾家荡产呢。那我该怎么做？这么大一笔钱，不可能让穆迪生就此作罢。你去叫他关键点时间，等警方报案，以后不能合作是肯定的了。违约金方面，你尽量吧。好，那我去找穆庭真谈一下这件事情，你帮我照顾好瑶瑶，拜托你了。妍妍，一个叫陈寒的女人嚷嚷着非要见你，让她在外面等我吧。好。妍妍她是最近查出了肝癌，关我什么事？妍妍，你是他同母异父的姐姐，肝脏匹配的概率会更高一些。你凭什么觉得我会救他？你也知道，穆廷琛出国那三年，一直是我们妍妍在身边陪着他，他对穆廷琛的重要性你可想而知。你女儿勾引有妇之夫，你不光包庇，现在甚至上门挑衅，你是不是只有江妍妍是你的女儿，我就是一个野种？我不是这个意思，温言，你别误会。你以为今天上门是我自己要求来的吗？如果穆廷琛不愿意，那妍妍也不会和他在一起。穆廷琛让你来，他什么意思？他凭什么觉得我会给他的情人捐献肝脏？陈梦瑶家的厂子，你难道不想救吗？你怎么会知道陈家的事情？只要你肯救妍妍，他可以免去陈家的违约金。江妍对他可真重要，我很好奇，江妍到底是他的什么人？穆廷琛说过，在穆家被你爸害得家破人亡的时候，是妍妍给了他生的希望。妍妍，你怎么了？哥哥，你别怕，我会一直在你身边的。惊动者的手术不太顺利，可能有生命危险，需要家属签字，我们才能继续手术。妍妍有危险？怎么回事？不是说好了吗？这手术风险是温岩小姐，她现在随时可能有生命危险，如果家属不签字的话，我们只能终止手术。我是温岩的亲生母亲，小马姐。你女儿的情况可能有点特殊，作为医生，我劝你最好终止手术，要不给江小姐重新打个母亲的肝脏。妍妍等不及了，这件事情你知我知就行。穆廷琛，我才刚走多久，你就这样对小妍的哥哥？你怎么回来？要不是我，你是不是得把小妍折磨致死才能回来？我乐意让他捐肝子，你管得着吗？知不知道小妍被切到多少肝脏？一个成年人只能捐献肝脏的50%，你让医生切了他多少？马上就切死了！你还算个人？你还是个人吗？我你胡说八道什么？我问过医生了，他只捐了30%肝脏，是他自愿的。我就亲自告诉你，小妍现在被切割了部分，人人担心他肉体的部分，现在随时都有危险。穆廷琛，你还杀人吗？放了我！
不管你从哪听到我的名字，加上，如果你再，别逼我把你送到黑手。你才死混蛋！滚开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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滚
你来这里做什么？当然是来感谢我的好姐姐呀！谢谢你装了肝脏救了我一命。哦，对了，还有城门姚家的事儿。我听说呀，盗窃珠宝的人已经畏罪自杀了，那批材料追不回来，材料损失可能高达上亿吧。你的好闺蜜陈梦瑶啊，现在不仅家里破产了，而且还负债累累呢。江爷爷，我们之间的事情跟瑶瑶没有关系，你有什么事情冲我一个人来？姐姐，你说什么呢？我只是听庭琛哥提起过这件事情而已，怎么就还惹你生气了呢？那穆庭琛说好救陈家的厂子。穆庭琛，姚家现在债台高筑，短时间内肯定还不清你的。你不是说还没有违约金的吗？我什么时候答应的？陈家的债务警方会介入，不会查处。但是原材料的事情，我一定会追查到底。商业上的事情，你没有追究。我知道你恨我，可是瑶瑶家跟你无冤无仇，你为什么言而无信？姐姐，庭琛哥都已经尽力了，你就不要为难他了嘛。而且我还听说，你那个好姐妹的父亲，因为这件事情突发心脏病，现在还住院了呢。怎么不见医院了？我只是好心提醒你，你可别诬陷这件事情。穆庭琛，就因为瑶瑶是我的朋友，所以你要见死不救吗？江爷爷就这么重要，我的肝脏就一文不值吗？哦，闭嘴！我根本不知道你在说什么。如果你单纯是为了发泄私怨，那我没什么好说。他俩的感情已经破裂了，剩下就看你了。子言，有什么事就带我去。艾伦，你先去我住的酒店，聊完之后我再叫上孩子。可不是还带东西，你是孩子。你怎么这么晚才吃饭？我这两年帮瑶瑶处理债务问题，好几天都没有睡好觉了，不好意思啊，麻烦你拜访一趟。不好意思啊，我去洗个澡处理一下。没事，你去吧，我在这等你。你来这儿干嘛？让开！我朋友在里面洗澡呢，你来这儿不是方便？快说，你去找小妍的吧。小妍她不在这里啊。哎呀，上！李晨，你有话好好说。
我现在跟你一样着急，但是有什么事儿咱们等展示出来再捋清楚。小妍她不是这样子的人，展示她也不是。你让开！什么情况？我还想问你呢。我找温言有点事儿，然后刚到酒店吃点东西，洒到身上就行了。你们编瞎话也过过脑子吧？怎么？你也觉得我在骗你？那你就当我跟他有什么好？让开！松手！我让你松手！洗干净才能行。陆廷君，这么多次，你从来都是怀疑，从来没有信任。你和展翅开锁。我亲眼看见，告诉你，你让我相信什么？那你看到什么了？是看到我跟他躺在一张床上，还是跟他一起洗澡？你是不知可偷的寂寞，谁却放任一生去回头？黑暗里的灯火，爱心幻灭坠落，你是一场醒不来的梦，是永远做不完的梦。你想说什么？你觉得我会说什么？挺觉得这么急不可耐，谁都可以，我还没死呢。你总是这样，我的解释你永远不会相信。好，那你就解释一下。我刚帮完陈默娘家，你就大晚上勾引她男友，还是说她男友大晚上勾引你？我和瑶瑶的关系没你想象中那么好了。无言，你让我绝望了心。大晚上又在玩什么把戏？没什么，只是觉得做完手术之后身体大不如前了，不用你管。你实在是装可怜，这只是一个普通的肝脏捐献手术，我问过医生，不会对生命造成任何危险。你说是就是吧，我知道你不会信，就算每一天我死在你的面前，你也会说我假死，对吧？什么？是跟太多男人不清不楚，准备以此谢罪。穆庭琛，你真的很奇怪，你对自己做过的事情撇了一干二净，是怕我死得太快，不够解恨。我对你做什么？你捐肝脏手术是我收益的吗？难道不是你自己自愿的吗？我知道你因为陈默瑶家的事情记恨，可是陈默瑶破产、陈忠住院，那都是我收益的吗？原来都是我自愿的。吴俊真，在你眼里，死一个人就这么无关紧要吗？你在乎的，本来是我家里的，对吧？你
原来你是记恨江妍妍。我多恨江妍妍，穆鼎辰，我穆言这辈子是欠人的。如果有来生，我就算流浪街头，做猪做狗，我都不会嫁给你。好，我输了，我欠你的，我用这条命来还。我如果有的选，我是不会嫁给你这个是非不分的畜生。你掐死我吧，我早就活腻了。反正我无父无母，你就让我去阴间为你们穆家赎罪吧。对了，从被你收养的那年开始，我就声名狼藉。从八岁开始，我就一直背负着杀人犯的名号长大。我对沈剑念念不忘，故意参加酒会跟他上床。我为了败坏你的名声，故意抵着穆太太的名号去卖身，去跟李总开房游戏。江爷爷身患肝癌，我故意只捐了30%的肝脏，让他无法痊愈。还有，我勾引闺蜜男友，让你痛不欲生。怎么样？很生气吧？下次。你终于承认了，是吗？是，我都承认了。如你所愿。我欠你们穆家18条人命，你今天就能不能让我心底的平辰哥，我找了你好久，听管家说你在扫墓，所以我就过来找你了。你不会生气吧？你来这里干什么？姐姐，我们可是亲姐妹，我就想过来跟你一起扫墓。亲姐妹，我跟你无亲无故，你不过就是我妈婚内出轨的私生子。姐姐，你怎么能这么说呢？就算你再怎么否认，你也没有办法抹掉我们的血缘关系啊！而且，这又不是温志远的私人墓园，你说对吧？你不配叫我爸的名字。温言，这里不是你撒泼的地方。到底是谁在发疯？穆廷辰，你怎么维护你的前任我不管，那就是我爸安息的地方。你明知道他妈抛夫弃子，为什么还要带着这个私生子来打扰我爸的安宁？你闭嘴！这里不是你温家的私人墓园，而是我穆家。我把你爸葬在这里，就是为了让你记住他欠我穆家人的血债。你每一秒都让他不得安宁。秦生哥，姐姐要是不喜欢我的话，我走就是了。你不要发这么大的火嘛。这件事情本来就跟你没关系，这是他该赎的罪。现在你给我从山顶到山顶跪着爬完每一阶楼，我要让你给我穆家人。姐姐，你就听平辰哥的话吧。程梦瑶的父亲可还在医院呢，你要是不听话的话，我是死是活，我可就不确定了。江爷爷，你害得姚家破产还不够吗？你现在还要害死陈某。爷，不是我自己，是他自己倒下去的。青天哥，你不要责怪姐姐。我只是想劝他听你的话而已，没想到他这么生气、啊。是他自导自演，
也要被他害得负债累累，他现在还要害死陈伯伯。他根本就不认识陈，陈家跟他无冤无仇，他为什么这么做？不认识，当初陈寒来找我的时候可不是这样说。你在胡说八道什么？你就非要把陈家的这些事栽到我头上吗？那你们穆家十八口人的又跟我有什么关系？你不也是栽在那骨头上吗？再说一遍。说就说，你们穆家的死活跟我有什么关系？是你以及思虑把我绑在身边赎罪的。你爸妈死，我爸爸也死。你给我跪下！什么？我本来只是想让你跪着爬完台阶，但是你如此侮辱我穆家先烈，那好，一边跪着一边磕头，给我穆家人道歉。凭什么道歉？爱是意外，不珍惜的没能忘记你的坏，可惜后来再也没有了，后来呀，怎么忍耐？爱没有意外，我是逃避在我封闭的舞台。你在谁的怀里撒娇被宠坏，你要不回来的爱。没有意外，过得怎样你说不好也不坏。还是望着你的爱，这还用问吗？你现在的女人受伤了，我当时要去打她。再说一遍，我现在浑身是伤，难道你还会对我的尸体感兴趣吗？你别忘了，你现在还是我妻子。林长哥，我好难受呀。爷，你先休息一下，我联系管家把客房收拾出来，等会我叫私人医生。这么排斥我，是不是因为你对沈界还念念不忘？第一个男人就这么对吗？穆廷琛，你现在除了刺激我，是不是不会好好说话？我们结婚这么多年，不好好跟我说话。好，那看来只有娇艳的撒娇你能感化你，那你去找他吧。你不就想去找沈界？干嘛那么认真？放心，不用等他已经回来了。原来我在你心里就是这么不堪。好，那我走了。这个世界，你干嘛？你别过来！你别过来！放开！放开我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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放开
相伴的日夜，冰冻的眼泪，一滴就冷却。穆廷尘，我恨你。他无声无色无言，翻过山巅跟我扮鬼脸。当黑夜恨白天，拼命的往前，听不到救援。命运太疯癫，每一眨眼都很深。那对你狂狂的黑夜，飞过去老远，再见不如说一次再见，跳一跳。所以说，我当年跟沈杰什么也没有发生。别以为我碰你，是怀不怀上还不一定。就算怀上了也不能要，你我最近都吃了感冒药，容易窒息。看来你对怀孕的事情还下足了功夫。喂，小爷，出来吃个饭呗，我在你家楼下等你。你今天怎么没跟展翅在一起？之前发生那种事情，网上都炸锅了，他没脸来见你。瑶瑶，我跟展翅真的没什么，他说的是真的，他约我出来就是为了你求婚，想给你一个惊喜。就算是真的，我也会选择抛弃男人，选择闺蜜。渣男算什么？你才是独一无二的，你才是我最想珍惜的。瑶瑶，你真……我早知道你在这儿，我跟妈妈就不来了。你们谁呀？哎呀，你这是做什么呀？你就不能好好坐下来喝杯咖啡吗？我是让你跟我出来逛街开心的，不是让你给我添堵的。左爷爷，你求我，我就给你让开。我为什么求？九年义务教育可没有教我给一个没有素质的人道歉。要不是你母亲站在你旁边，我还真是怀疑你没有家教。放手！你居然敢回来！你放手！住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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手！一点都没有。温言是你姐姐，无论如何你都不能这样无理取闹，你这种行为就是在丢江家的脸，你知不知道？对不起啊，瑶瑶。得了吧，我就看不惯那些人欺负你，被泼咖啡算什么，你也太见外了。不过，这俩人是谁呀？一个是我妈，一个是我同学衣服的妹妹。这么多年，我都没跟我妈联系上，最近才联系上。你的小妍妍，一看你的妹妹就不是什么好东西。你要受了委屈，一定要跟我讲啊。知道了。怎么了？我又哪里做的不对了吗？沈杰下个月一号回来。是你让他回来的？为什么？没有为什么。下午六点，我公司有一场服装设计展，里面有你的婚纱作品。去不去随你。我去。I think of you.
好了，让我坐你旁边嘛。文言，你坐对面去。云倩哥，你真好，你就不怕姐姐生气吗？可是，别说了，全开始。小云，你怎么在这里？小云，你怎么在这里啊？是夸大了，我害怕这个场合我不适应。你在吗？是你自己来的，还是穆廷琛带你来的？刚开始是他带我来的，不过中间也问了我的意思，是我自己要来的。哎，你说，你说清楚啊！我们现在不能走，不然会走了穆廷琛会不高兴。他都不管你的死活，你还管了他高不高兴？我算是看出来了，他不是爱你，他就是想折磨你。到底在说什么？你知道今天是谁的订婚宴吗？是沈姐。你看，现在下半场是婚纱展。我本来不想告诉你的，今天沈介回国以后我才知道的。这穆廷琛他怎么可能不清楚？他就是想看你难受。沈介订婚了。你还怪沈介不知道？但是沈介爱你，为了能回国离你近一点，他答应了家里安排的婚事，也是穆廷琛提出的条件。小云，我带你去这里，有什么后果我来承担。没事的，洋洋，他不就是想看我什么反应吗？无所谓。太过分了！下面有请这个婚纱设计者温言女士上台致辞祝福。好，你别客气，我下次带你去。很荣幸我的作品能出现在这里。作为曾经的好朋友，沈杰，我希望你幸福。我必须说，我真的不会喜欢你。小云，我不喜欢你占据我所有思绪。我认识特别的人才有趣。多一声。别笑了，别笑了，我不会喜欢你。穆廷琛，你够了！穆廷琛，你够了！你的目的达到了。我就说小妍上学的时候有你这么哥哥，怎么还会受欺负？你的温柔是给了全世界，唯独不给他。不配当他的哥哥，更不配当他的丈夫。我秦琛哥爱做什么想做什么，关你什么事儿？他要是不举办这场婚礼，自己的老婆
还不得天天被别人惦记？闭嘴！你竟然敢打我！你打你怎么了？小严，我们走。时光雨洒落在你我心里，我也在军师失了感觉在脸上留守，流年未花香樟依旧。沈剑，我在九星大学等你，拿过来。最后多少的执着输给了时间，多少的泪水流过了青春，那个女孩教会我爱，我们向着幸福在狂奔。我都这样了，你还能认得出来吗？你呀、啊，包成灰我都认得。想喝点什么？白开水就行，我不能再费钱。穆廷琛，他对你好吗？是啊，挺好的。所有人都挑不出来他的毛病，不是。是啊，所有人都觉得他好，我也希望他能变好。杨傲家的事情你知道了吧？他正在复查，我没办法。我知道，我也帮不上什么忙，数额太大了，窟窿根本补不上。他们家的财产会在半个月内被清空还债，到时候就看穆廷琛怎么处理了。我会帮杨傲一起还的，不用担心。没事，咱们一起。陈诺，帮我看看温言在乔西咖啡厅干啥的。少爷，太太他。你就直接说吧。跟沈介在一起。爷爷，未来还长，别让我忘了你。本来想着以后有了什么就够，到后来我只能够想想你。廷琛哥，你大晚上的叫人家过来，姐姐不会生气吗？我今天不回来了。怎么了，廷琛哥？没兴致。你是不是这两天出差太累了呀？你什么都不用做，让我来。你又怎么了？什么，廷琛哥？人家大晚上的过来，不要嘛。我不想说第二遍，滚！来，洋洋。哎，洋洋，你怎么了？啊，没事。那个，我不是觉得你准备菜不够好，我是觉得太油了。我一直不太喜欢吃油腻的东西。我今天做的鸡块不油呀，你看那油那么少。没事。刘妈，你能随便再帮我准备点清淡的东西吗？妍妍，你身上多久没来了？最近作息不太规律，大概迟有一个月吧。等我出去检查一下身体。该不会怀上了？不可能，
这肯定是有问题的。你别抽空了，明天就去医院做检查。借我点钱，干什么用？看病。什么病？没看我怎么知道？症状。你别问了，有钱还给你。什么话让人不受伤？情本来不是这样。医生你好，怎么了？迟了一个月。有什么症状没有？比如胸胀、反胃、嗜睡什么？有这些症状会怎么样？大概率是怀孕，不过还需要进一步的检查才能确诊。多大了？结婚了呀？结了，21岁。先去检查吧，拿到结果再说。我觉得我没事了，你不想看了，咱们回吧。抽个血而已，扎一下就完事了，走吧。恭喜你怀孕了。真的吗？怎么不想要？趁着月份还小，可以预约拿掉。奉劝你们这些年轻人，不想要孩子不要轻易怀孕，孩子遭罪，大人也遭罪。只要孩子健康，我要。医生，快给我走。没怀孕，今天时间太晚了，明天你自己来检查去。回去以后多注意肠胃，想吃什么就吃，只要不是绝对禁止的，不要忌口，也不要乱吃药。好，谢谢医生。夫人她没怀孕，你不要走，我最后开车。公事还没收下，你就彻底没有瓜葛。以后这个出现在我生命中人生低谷十几年的男人，就要彻底从我的世界消失了。你最近身体不太好，我托人给你带着补身子的好东西。你胃也很好，就是有点腥，忍忍喝点吧。刘妈，我说过了，我不喜欢喝带腥味的东西。你蹲。哎呀，你把鼻子捂着就喝着点吧。老公，我不是给了你钱去看病，还要装作一副要死不活的样子，做给谁看？我没事，只是最近有点轻微肠胃炎，吃点药就好了。对了，我检查花了一点，剩下的董发的工资还给你。滚！话让人会受伤，爱情本来不是这样，爱要人最心酸。喂，洋洋，怎么了？我找到工作了。哦，以及我有一件大事要告诉你，是关于你的。猜猜我找到了什么工作？猜的有奖哦。我猜不到，不过公司待遇应该很不错吧，不然你也会看不上。毕竟你是留学回来的。
对啊，待遇很不错，也不枉费我奔波了这么久，总算是老天开眼，让我有了个可以落脚的地方。谢天谢地，你没有被那些糟糕的事情影响，你的愿望一定会实现的，一定会越来越好。啊，对了，小严，你的信也不知道为什么寄到我那里了，我还纳闷了，都这个年代了，怎么还会有人写信呢？手机不方便吗？还有，这个人怎么会知道我住哪里？他怎么知道我们的关系啊？怎么了，小严？信上写的什么呀？关于我爸当年的事情。寄件人不知道是谁，倒是留了地址和老徐。信上说我爸当年跟露娜没关系，我爸也是受害者之一，他是被冤枉的。这都过去多久的事了，这人到底是谁啊？神神秘秘的也不说清楚，他还说别的什么没有？没有。你们聊太浅，这个人真的是都说了一半了不说清楚，剩下的内容让人去猜呀。当年的空难我根本就不相信是我爸导致的，我一定要给我爸一个清白，这样我就不用再以罪人的身份留在墓地之上。如果信中说的是真的，那就意味着可以查清楚方案，要是方案了，你就可以离开穆廷城。虽然他养育了你，但是同时他也折磨了你，你俩扯平了。小严，你爱穆廷城吗？你决定好要一辈子留在他身边吗？要是决定了，孩子的去留你可是要考虑清楚的。算了，先抛开这些不谈，我现在想把我爸的事情好好调查清楚。这封信我今晚下班回去好好研究一下，周末找时间去看一下，说不定有什么线索。别一个人去。奇怪，从这封信的折旧程度来看，不像是新写的。你说他会不会是写了很久才寄出去？不会呀。你们找谁啊？奶奶，这有没有一户姓徐的人家呀？就住在这个房子。怎么了？早就走了。三年了，这没人接这屋。你们说的这户姓不姓徐我不知道，他不跟人来往，听说得了一个不好治的病，这两口子带了一个孩子，这女的先死了，这孩子上哪儿了都不知道，这下彻底没人主了。奶奶，您确定吗？之前不久还有人从这里接信你。知道不知道，这几年了，这房子没有人进去。小英，我们再找找，说不定有别的线索呢。爷，咱们这算不算私闯民宅呀？虽然这门没锁，但是管不了那么多了。小燕，二叔，小燕，这件事情你就先别想了，我们得慢慢来。我先给你分析一下，我收到信没多久以后就转交给你了，以帝都和这里的距离来看，收到信不需要很长时间，也就是说寄信的人至少要在寄信的时候保证是活着的。至于他为什么要用一个已经不用的地址来写信，可能是因为他不想让你知道他现在住哪里。哎呀，我也搞不清楚什么状况，反正你别灰心，老徐肯定没死，他既然会寄第一封信就肯定会寄第二封，咱们等着就是了。
你怎么来了？霆琛哥，人家知道你忙嘛，都不敢打扰你。但是人家想你嘛。怎么了？霆琛哥，那个上次我和我妈去你家谈合作的事，你考虑的怎么样？你们的情况我调查，你们确实不在我考虑范围。霆琛哥，我们张亚在业界内也算是有名头的，你就试试嘛，就当做是看在我的面子上。别闹。你我的私交跟商业不能混作一谈。如果你们江氏真的是合适的话，我不用看在任何人的面子，我都会。我很忙，你走吧。那好吧，霆琛哥，你先忙吧，我就不打扰你。你好好休息，别太累了。不是我不用心，合作的事情已经黄了，要怪你就去怪你的好女儿温言。妍妍，不要什么事儿都扯上你的姐姐，你在穆霆琛身边那么久，说的话一点用都没有，你应该好好反省反省你自己。好，到头来所有的事情都是我不对是吗？你当初干嘛要生下他呀？如果没有他，霆琛哥的心里眼里都是我。既然你这么护着他，那你去找他，你去求他，让他去找霆琛哥，让他去谈合作呀。妍妍，妍妍，我有话跟你说，给我几分钟时间好吗？真的假的？有什么话你回去跟吴尚和联系，我的时间没理。爷爷，爷爷，爷爷，你别这样好吗？妈妈真的有事儿找你，就给我几分钟好不？爷爷，我得了癌症。你得癌症了跟我有什么关系？想在最后的时间弥补你的遗憾吗？那是你的事，我不屑这点微不足道的母爱。爷爷，你就给妈妈几分钟时间行吗？你就看在我生了你一场的份上，这儿说话不方便，咱们去车上聊行吗？谢谢。事到如今，我也不想为自己开脱了。我到现在都记得，你小时候在我怀里睡着的模样。埋随我，睡着的时候那小脸蛋红乎乎的，可惹人爱了。刘氏说是，我没时间替你生气，你来找我无非就是为了江家。说吧，想让我做什么？聪明随你爸好，我之前应该给你提过，江家现在的状况不太好，之前跟穆霆琛合作被他给否决了，我这也是没办法，所以才来找你的。这次合作对江家来说至关重要，可能不知道，穆家呢是在帝都所有企业当中都想攀附的对象，只要能够攀上关系，哪怕是垂死也能回生。我很奇怪，你不指望江爷爷，你将来什么？爷爷，我知道你恨我。江爷爷跟穆霆琛攀上关系的时候，我并不知道你跟穆霆琛已经结婚了。你放心，这次只要你能帮我，我保证以后绝对不会让江妍妍再出现扰乱你们的生活，我以后也不会再出现在你面前。你这是在跟我谈条件吗？只要我帮你，你就可以替我解决我丈夫的情欲吗？你又何尝为我和爸爸做了如此？你现在来了这儿，做我的剖腹器。爷爷，随你怎么想都无所谓，反正我也是将死之人了。我死了，或许你心里能好受一些。
爷爷，爷爷，爷爷！你在干什么？妈，这是什么？你什么时候得癌症了？一张假的确诊报告而已，不过先生用不着了。不过先生用不着了，吓死我！我还以为你真得了癌症，没事弄这个干什么呀？哦不，你今天去找孟阳了？去做什么？还不是为了和穆家的合作。结果怎么样了？他同意了？还没结果，但是很快就。你等着吧。跟江家的合作，你为什么会拒绝？因为弊大于利，不然你以为？还有得商量吗？我没听错吧，文言？你在给江家求情？张翰来找过我，说只要我让你答应跟江家的合作，他就不会再出现爱我的眼，就当是报答他深爱我一场。我不想再跟他牵扯到任何关系。仅此而已吗？还有，他说如果你答应，他会让江家离你远一点。当然，如果你还想跟江家在一起的话，我也没办法，但是我的做法也是合情合理的。所以说，你到底是想让江燕离我远一点呢，还是为了跟陈兰划清界限？一不是说，二是结果。说是就是吧。我要祈祷，你要跟我一起吗？爷爷，听说要是怀的女儿皮肤就会变好，男孩则是相反，怀孕还会增重很多。你最近胖了多少？观察得出来是男孩还是女孩吗？你昨天出去就为了这件事？是。怎么样，查到了吗？我去的时候已经人去楼空了，可能不到去见我，具体什么还不清楚，不过我一定会查到的。我相信当年那件事情一定不是我爸爸导致的。够了，哪来的什么寄件？你不就想以这种方式洗清罪名？你觉得这种胡编乱造不是我捏造的，难道你不想知道真相吗？如果我爸爸也是受害者，难道你就不想知道真凶吗？你是迫不及待的想离开，所以才会用这种方式去洗清你自己身上的罪孽。我说过，给我生个孩子，这是唯一的方式。我现在就成全你。莫凌晨，你别这样，我害怕。寻不到的天堂，医不好的痛。你昨晚跟庭晨干什么去了？气色看起来很差啊。难道是因为沈界的事？沈界的什么事啊？没什么，没什么，你先忙，我先走了。喂，我想见见你，就现在，可以吗？怎么了？发生什么事了吗？见面聊吧，我就是现在很想见你。好，那我下来。谢谢。到，先上车吧。
你是有什么重要的事情吗？我还在上班呢，你就在这说吧。没想到我们有坐下来好好聊天的机会，这个事。没有，我只是不想旷工而已。那上车。沈静，我们要去吗？小严，你爱慕一下。你为什么问我？你只需要回答我的问题就行，不用考虑其他的。沈静，怎么了？你今天怎么跟平常不太一样？我没事，我只是很久没有这样跟你好好聊天了。我知道你顾忌很多，但是你现在先放下这些顾忌好吗？回答我的问题就行。我不知道，他养育我这么多年，现在是我丈夫，说明有感情是不可能。那这种感情究竟是亲情还是爱情？我分辨得清。假如，我是说假如我现在要让你放下一切，你愿意吗？沈静，你已经订婚了。你是不知可懂我的寂寞。我出国是穆廷琛逼的，跟那个顾婉婉订婚也是他逼的，没有一个是我情愿的。如果只是假设，假设在三年前我未嫁你未娶，假设我没有背负这么多，我会毫不犹豫答应的。沈姐，无论发生什么事情，我跟瑶瑶都在，你什么都可以跟我讲，我会做最好的倾听者。有你这句话我就心满意足了。我没事，其实突然想见见你，还要当你爸的死，我现在送你回家。你快离开庭城哥，你休想为温雅你个贱人扫清障。之前我和庭城哥在一起的时候，明明都是你允许的，她是你女儿，现在我就不是了。你闹够了没有？你能让穆廷琛救江家吗？不能的话你就离他远一点。我付出的心血不会败在你这个蠢货的手上。怎么有你这样子的女儿？你又打我。好，既然我不配做你的女儿，那就不做好了。云姨，我忍你很久了，在你出现之前我妈从来没有打过我，现在竟然为了你打了我两次，我收到的这些一定要让你加倍偿还。沈静，虽然我不知道你发生了什么事，但是我相信没有什么事情是能把你击垮的。我认识的沈静是最优秀的。小妍，你不用担心，谢谢你今天能出来见我，快回去吧。你还有遗憾吗？你敢不敢回答？有时一念盛夏，会偶尔想我吗？凭什么你这样的女人都可以游走在各色男人之间？凭什么庭琛哥娶的人是你？我要你死！
是江妍妍，是江妍妍撞了我，那种情况明显就是故意的。沈剑，不行，我要找沈剑。小妍，小妍，你流产了。小燕，小燕，你流产了。你说什么？你流产了。对不起，小燕，我不知道你怀孕了，我都怪我。要是我不将你出来，就不会发生这些事儿。是两三叔。你把我太太从公司救出来。是有什么事情啊？我承认是我的错，你这一拳我认了，但是我跟小燕没有任何不正当的关系，请你不要为难她。你以为你有什么身份跟我说话啊？林庭琛，这件事情跟他没关系，当时我们的车就停在路边，我也不知道为什么会这样。好一个流掉的那个野种是谁啊？流掉的那个野种是谁啊？他不是野种，那是我们的。穆廷琛，连这个你也怀疑？孩子是不是你的？你不清楚吗？小严，小严，孙少爷，下面是穆家的私事，你就没必要参与了。哎，小严，没事，你太无视了。对不起啊，从小到大，我没做过一件事是让你满意的。最复杂的自己，我再给你一次机会。孩子到底是怎么回事？情绪最害怕告诉你，我还没想好怎么去证明，也怎么去冷静。要怎么做才能够把你忘记？深爱过的你，有些事情是无法继续的问题。如果孩子是我的，你那么想离开，肯定会第一时间告诉我。你为什么来的？你是不是一开始就没想留下了？让这大雨全都留下，看不见我脸上的挣扎。一切是假，没有任何关系。那个最自私的人是你吗？难过只写在我手机，伤得还需要你忘记。你快走吧，我晚点就回家。这大雨全都落下，就让你看不见我脸上的挣扎。真心话是心里话，那个自私的你吗？难过这些手机，伤的还是要你忘记。妍妍，怎么会发生这种事呢？这做小月子呀，可不敢太难过了啊，也不敢掉眼泪，到时候会落下病根的。这孩子没了，这以后会有的呀。这怀孕是什么时候的事儿？你这孩子怎么连我也瞒呢？你也不告诉少爷。你以后和异性接触呀，可要保持好距离呢，你知道了吗？啊，我问。好吧，那我回去给你弄点吃的啊，一会儿就过来。好，你先走了啊。
瑶瑶，我在医院，你能过来一趟？小妍，你这是发生什么了呀？你先坐下。江妍妍那个贱人，这种事情都做得出来，他就是让你死呀！他就应该遭到天打雷劈。小妍，你别怕哦，现在到处都是监控，警方破案快得很，最多明天就有结果了。他至少是好几年老犯，真是气死我了。早知道你这么生气，我就不该让你来。哎呀，我很担心。你说这些干嘛呀？穆廷琛这个人到现在也不见踪影，我不来的话，你不得自己孤零零一个人了？他竟然还怀疑孩子不是他的。对了，瑶瑶，沈界最近有没有出什么事情？沈界最近有没有出什么事情？你怎么突然问这个呀？我觉得他最近特别奇怪，因为我出去的时候表现得特别反常，要不是这样，我也不会拿跟他见面。我最近都在忙着工作、兼职，还要照顾我妈，我也没有什么时间跟他联系。话说回来，这种时候你不应该关心关心你自己吗？怎么还念着他呢？你老实跟我说，你是不是还喜欢着他？妍妍，呀，孟瑶也在，我来吧。妍妍，我听老严说呀，少爷到警局去了，你看少爷还是挺关心你的。你出院后呀，不要老对少爷绷着脸，这小两口有什么话不能好好说呢？你说是吗？没想到他还挺关心你的。我还听说这次撞人是江家的司机，当时他开了一辆跑车，这不留神就撞上你们。什么？妍妍，你看清楚了没有？你还有什么线索给警方提供的？按江家和穆家的现状，多半是私了，赔点钱就是了。刑事拘留估计也关不了太久。你再说一遍。我说人家警方调查的撞人是江家的司机，这不留神就……不可能，撞我的人是江爷爷本人，我亲眼看到的，怎么可能是司机呢？撞我的人是江爷爷本人，我亲眼看到的，怎么可能是司机呢？当时沈家的车就停在我公司楼下，江爷以最快的速度冲向我妈，这怎么可能是意外呢？爷爷，你说的是真的，我现在就去告诉少爷。快去快去！不用去了，他有分辨是非的能力。抱歉，有点堵车，我来迟了。问爷没事吧？没事，只是流产而已。流产？她怀孕了？实在抱歉啊，是我们家司机的责任，要私了还是怎样？你说吧。你确定开车的当时是司机？当然，我不会记错的。当时妍妍还在家里跟我吵嘴来着。不管怎么说，错在我们，司机是我们江家的人，什么都由你们说了算，我们都可以接受。你是温爷的母亲，江妍妍是他同父异母的妹妹，这件事情只能死。我会安排人跟你善后的。我还有事，先走。麻烦你好好照顾文言，我就不去看他了。妈，妈，妈，天成哥没有怀疑我吧？他不知道是我吧？啊！你还有脸问？妈，你怎么又打我呀？那个温言在你心里就这么重要吗？江妍妍，你这是蓄意杀人，你知道吗？你知道这意味着什么？温言流产了，那孩子是穆廷琛的，你觉得他还会救江家吗？你就做梦去吧你！妈，谁让你不让我跟秦志哥在一起？我是真的爱他。没有他，我活不下去的。我也是一不小心才会这样的。而且，我又不知道温言怀孕了。他流产了更好，我才不要他生下秦成哥的孩子。随便你，
自生自灭吧，我管不了了。您好，您拨打的号码暂时无人接听，请稍后再拨。The subscriber you dialed is no answer. 穆天真去哪了？少爷三天已经没回家了。车祸的事情他怎么处理？上次撞人的司机是江家的司机，但他是无意之举，所以我们就和解了。听说这件事儿出头的是江家的太太。你说什么？你确定吗？江家出面是陈寒，这件事情从头到尾都是穆庭深带我出面的，他没有仔细查查吗？这件事情从头到尾都是穆庭深带我出面的，他没有仔细查查吗？具体的我不清楚，少爷在公司呢，我带你过去吧。干什么呢？这是总裁夫人。穆总，太太来了。让她进来。穆天真，车祸的事情你查清楚，为什么没有问我的意见就决定私了？这种事情不需要你做决定。孩子的事情，你不是也没给我决定？是连知情权都没有。好，那先抛开这些不谈。如果我告诉你撞我的人是江妍妍，那种情况根本就是故意的，不可能是意外。车祸的事情已经结束，再提起来没有任何。肇事者已经定了，你懂我意思。如果我非要烦，我非要追究他，江妍妍是你的情人。谈不谈婚还是你的事情，我是受害者，追不追就是我的权利。江妍妍是你的情人，谈不谈婚还是你的事情，我是受害者，追不追就是我的权利。你也说了，谈不谈是我的事情，你觉得翻案和追究还有意义？好，既然这样，你要孩子，我怀了，是你袒护的人把他害死的。你们不让他出生，到此为止呢？什么时候办离婚手续？穆逸，少爷，这件事儿不是太太的错，你三思。我说过，生下孩子，你才能离开。孩子没生下，你哪有资格谈离婚？再说，那孩子是……十三年，我每天活得小心翼翼，胆战心惊。你太高估我的胆量，你在我眼里比任何东西都可怕。以你的聪明，孩子流掉的那天，你就该让人做 DNA 鉴定的。现在，要么离婚放我走，要么总有一天我会让你后悔。拭目以待。好。你知道撞我的人是江妍妍对吧？妍妍，对不起，我也没有办法，这手心手背都是肉，我也有我的难处。对不起。是，你有难处，我就活该。活该流产，活该差点被撞死。你不是说看在你生了围城的份上吗？不就一条命而已，我用我的孩子来。美艳，你今天要不要休息一下？
休息一个月也没关系，我给你批带薪假。我没事，林总，你去忙吧。林夏哥，你来干什么？我在上班，你该干嘛干嘛去吧。哎呀，林萨哥，我只是给庭青哥送一些我亲手做的点心，顺便给你和姐姐也送一点过来。你干嘛一副嫌弃的样子嘛？姐姐，这什么意思？我只是好心来给你送点点心，你干嘛要这个样子啊？你是还在生气我家司机不小心撞了你，害你流产的事吗？不是都说好了私了了吗？干嘛又这个样子？说到底他只是个司机而已嘛，而且我都已经把他辞退了，你干嘛生我的气嘛？哦对了，听说出车祸那天撞的是沈家三公子沈介，姐姐你当时怎么会在他身边呀？听说出车祸那天撞的是沈家三公子沈介，姐姐你当时怎么会在他身边呀？而且当时不是上班时间吗？你那个时候见沈介是很重要的事儿吗？说起来你也挺倒霉的，你说你要是好好待在公司上班也不会出那样的事情。你是说我以小人之心度君子之腹，外加挂着穆太太的名义，还跟沈家三少沈介不清不楚是吗？这是你说的，可不是我说的啊。毕竟你和沈介三年前出了不雅照，那事儿闹得挺……况且你已经和庭生哥结婚了，你不应该避避嫌吗？那你流产的那个孩子到底是不是你？不是，瞒你了吗？现在可以带着你的东西过来吗？没，饭可以乱吃，话不要乱说啊！别置气，别置气，有什么话我们下班说。你先忙哈。哎，爷爷，你不是要去找庭生吗？走，我送你去。就是我找人撞人，妈也知道这件事情，还是她去帮我处理协商的呢。你就是个没人要的小野种。肚子里的杂种就该去死，肚子里的杂种就该去死，该去死！林爷，冷静点，你该死的人是你。冷静点，林爷，放开！林爷大哥，你没事吧？你都流血了。好了好了，你不是要去找穆庭琛吗？你先走吧。向妍妍跟你说什么了？重要吗？从他出现的那一刻，我就想这么做了。你活该。好吧，我活该。你们女人撕起来真可怕。不过讲真的，你最近身体和精神状态都不是很好，就休息几天吧。我给你放心假。那我走了。我说你大白天的不工作，自己喝什么闷酒啊？像你这么爱面子的人，被人知道戴绿帽子，也难怪没脸见人了。不过要我说，你也是活该，明明知道撞人的是江妍妍，你还非得包庇他。你能说点好听的行吗？不让查社查里面。孩子是你的没问题，他就和沈介见过几次面，还都是在大庭广众之下。我就奇了怪了，你在瞎担心什么鬼呀？好了行了，绿帽子的事儿我来帮他解决。我可不想每次喝多方见到你的时候都是哦，这个人好可怜呀。放心吧。闭嘴，你给我。这是收购合同，
沈家从前的公司名字不变，由你担任总经理。你要是觉得憋屈，我可以换人。反正你们现在的股份占比对于我而言不痛不痒。你明白我意思？诺，这离我太太远了一点，不然你们沈家连翻身的机会。离我太太远了一点，不然你们沈家连翻身的机会。别人视作珍宝的东西，在你眼里就是草芥是吧？还不允许人染指。沈家栽在你手里我认了，但是我告诉你，只要小妍一点头，你可得大罪。不会有那么一天，我比你更了解他。没有沈氏被穆廷琛收购了，你为什么不告诉我？弱肉强食，沈家比不上穆家，被收购没什么奇怪的。我应该庆幸的是，他没有赶尽杀绝，而是将沈家从前的基业交给我打理。其实不同的是，现在是我替他打工。总有一天，我会将沈家的东西全部回到我手里。我相信你，没有什么瞒住你的，一定会好。我要退婚了。退婚？为什么？这个时候你跟顾家退婚，不是雪上加霜吗？本来我就不喜欢顾婉婉，现在沈家出了事儿，没必要让顾家一起扛。现在退婚对大家都好。小年，你出来一下，我有事找你。那个老徐又来信了。你找个地方等我，我马上出来。小年。不用去找，你找不到过他，我也无法给你提供更多的线索，只能告诉你，你的父亲是无辜的，你就被这个秘密困扰了太久，说出来死不瞑目。怎么，信上写的什么呀？信上根本任何用处都没有，老徐让我不用再找他，他也不会再提供更多的线索。希望破灭了，我该怎么办？光凭一句我父亲是无辜的，穆廷琛是不会信的，所有人都不会信的。这老徐也真的是，他要是不想让我们找到，我们还真就一点办法也没有，也没有办法跟他主动取得联系，真是见了鬼了。我本来还想着这件事情调查清楚之后，我就不欠穆廷琛了，再也不用这么为难穆廷琛。算了，瑶瑶，这件事就到此为止，就当。我们从来没有收到过老徐的信。夫人，少爷找你。以后找我能不能不要像使唤下人一样？是你找我，又不是我找你。你在说什么？你没听清，我也不想重复第二遍。说吧，你找我有什么事？是不是今天江言告诉你说我想杀了他？你没看新闻？你没看新闻？现在看了，然后呢？然后？不然呢？你让我看新闻我也看了，然后呢？你不是说孩子不是你的吗？现在全世界都知道了，不是正好吗？省得你白白喜当爹。哎呦，少爷，哎呦，有什么话不能好好说呢？这不要动手啊！这从小到大你都没有动过妍妍一根指头，你舍得打他吗？这妍妍说的都是气话，你还跟他较什么劲儿啊？好，知道了，去吧。我从来不重复第二遍，反正你不是要一直折磨我吗？逆来顺受是苦，这样也是苦，
我何必让自己太憋屈？你要是看不惯，就趁早让我离开影视。厉害！你是不是觉得你把让我讨厌的事情做了遍？反正我一直……你也一直很让人讨厌。你喜欢或者是讨厌都无所谓，你以为你是谁啊？曾经我是被你收养的孤儿，欠你穆家是一条人命，是你让我成为你妻子的，你说我是谁？你有什么不满你一次性说出来，我到时候替你看。我早就受够在你面前像条流浪狗的样子，高兴了给个笑脸，不高兴随意践踏。就算当年那场空难我爸有罪，害你成为孤儿，那我呢？我失去的也一样多。负债女孩我也认了，我可以在你们穆家做下人来抵债，也不想做你的穆太太，被你的情人霍霍掉半条命。就算我爸有罪，我有罪，我的孩子有罪吗？你喜欢做下人是吗？穆家下人干什么就干什么，从今天起穆家所有下人干的活你全干了。你是谁？我知道你太太刚刚流产，你们之间的关系非常紧张。如果今晚我不来找你，恐怕今晚过后他再也不想见你了。展翅，你在说什么？别紧张，今天我过来就是想跟你做笔交易而已。你到底在搞什么把戏？我在收拾徐荣生遗物的时候发现了一封没有来得及寄出去的信，是写给你的。你猜信上都写了什么？展翅，到底想说什么？别紧张，就是来跟你要一块地而已。跟我接下来讲的事情比，你应该不会在乎那块地皮吧？你到底知道什么事情？我今天来找你就是想跟你做笔交易，你帮我保守秘密，我帮你保守秘密。啊，不对不对，是我是在替你背黑锅啊！好好看看吧。听说那一次空难事情之后，你去了国外做了心理干预，好多记忆都被封存。今天就让我来帮你唤醒记忆吧。当你看见这封信的时候，我已经不在人世。我写这封信给你，只想求你一件事，放你。他是我看着长大的，可怜你弟弟的母亲，也可笑的亲生爱人。我觉得做得过分，于心不忍，希望他在飞机出发之前，得记着温春的下落，制服他。终究没想到，温志远的女儿还纳了去，可空难还是发生。是谁做的，我都心知肚明。既然事情已经发生，那就过去。将死者永绝。喂，小严，那个老徐的下落我查到一点眉目了。真的吗？你在哪儿呢？我现在来找你。好。抱一抱就当作从没有在一起好不好，要结束都已经来不及算了吧，
我付出过什么没关系，我忽略自己。少爷，少爷，男人快不行了，流了好多好多血，你快回来呀！好可怕，好可怕，那个我不像话，一直奋不顾身，是我太傻，说不上爱别说谎。夫人，你是饶人，夫人你先说呀。夫人，说不上恨别纠缠。夫人，你别说话。夫人，夫人你先叫我呀，你别说话，你别说话。夫人，太麻烦，不停让自己受伤，我告诉我自己，感情就是这样。怎么一不小心太疯狂，别后悔，就算错过，再以后你少不免想起我，还算不错。当我不在你会不会难过，你够不够我这样洒脱。他关于你绝口不提，他是否已曾爱过你？姑爷，十八号了。准备好了。起床了。你是吗？你不欢喜，听他和谁风尘作兴，是你的委屈，却无从说起。你都给你了，我为什么出来把我连累了？因为你是对的。笑着说没关系，证明你的逃离我。如果你还是我，我就放你流浪街头，做工作。我是绝对不把你这个是非不分的畜生。我错得太多，求求你，我求求你，求求你，不行，不要。